这个生物它就是沙漠为龙，沙漠为龙，沙漠为龙，它是一种翼很像翼龙的近亲的翼龙，但是它不是翼龙，然后它的身长大概20公分，然后手非常的短小。它跟翼龙不一样的是，它的这个翼蹼是在它的后脚与尾巴之上。哦，如此奇妙的生物，只有三节蜥才拥有。下一首歌 ，Triassic IC。来了来了 ，It flies。好废哦 ！That was such a terrible throw. 回不去。Are you ready? 等一下。Triassic acid. 好，来了。